是温家宝吗？大肠，你不要命，我们全村人都要命。你肺毒了，快死！没了，我们烧开呀！哪个爸爸叫你？哪个爸爸叫你？怎么可装了？啊！屌你老母都唔屌你都算係偷笑啦，撚樣！一路屌，一路屌！臭閪柒頭皮！你教下個仔啊！成車人都會俾你染上咳嗽。翻鄉下啦，冇落嚟香港就翻鄉下啦，你咁樣咳。离终站开出，乘客请勿超越黄线，列车即将开出，请勿你见过的？我帮你拿走啊。谁怕谁？你是乌龟，我是铁锤，谁怕谁？你再坑一下，我打309，110。我是一个大铁锤，谁怕谁？妈那个王八蛋！王八看绿灯了，喂！你干嘛打人呢？你干嘛打人呢？他打我！我开始打我！你这小孩子，你这样就对他。干嘛惹我？你跑！點解掟我頭？係，我想多謝個女仔，我打細路仔啦。我冇打細路仔啊，哥！我俾翻個車佢。點啊？有問題咩？關你撚事啊？没关系路程啊，没关系，我关路程。唔關你事係嘛？關事咩？關事冇咁燥啦，唔係想。人哋咳到亂晒龍啊，番薯，你唔驚傳染咩？嗰陣時條撚事。我打你，我大你31歲。但係呢件風唔關你撚事，我駁嘴啊！唔怕死你喐我，怕你喐我，你就一出，你走啦，我話你好嘢。